一擒一搂，对吧？浩老师一打，浩老师看下线怎么走，是该往下搂了吗？一个就进去了，一个顶就进去了。老祖师爷讲的多合理呀、啊！咱俩这么站着，我就算搂上他也是怼到这儿，对吗？对，我做个慢动作也就怼到这儿。那下拳怎么练的？拳脚是要转，搂住了要往里转。浩老师这个一搭手，一拧腰就是一下，这还要怎么说膝盖？一猫膝，浩老师这个状态了，一个跌的手不得进来？哎，嘿嘿，浩老师，哎呀，对吧？是不是？告诉你，狮子挑张口该叠手了。